这天早上，妻子小美上班的时候忘记拿包了，丈夫阿黄觉得很奇怪，这么重要的东西居然落在家里了，待会儿肯定会回来拿的，对了，趁这个机会就打开钱包看一看吧，因为这个钱包可是小美的宝贝。自从认识小美以来，小美就没有让阿黄碰过这个钱包，所以阿黄觉得这个钱包里肯定有秘密。这边小美来到公交车站后发现钱包不在身边，于是急忙回家拿。就在小美打开家门的时候，阿黄已经从钱包里翻出了一张照片，而这张照片不是小美也不是阿黄，居然是一位陌生的男子。小美见状非常生气，就冲着阿黄咆哮，不是说好不许乱动我钱包的吗？见小美如此气愤，阿黄瞬间就明白了，这个男人肯定和小美有着不正当的关系，不然他不会一直藏在钱包里不让自己碰的。小美不想解释，冲上来想要抢照片，而阿黄就是不给，不说清楚他是谁，今天就没完。就在两人推搡之际，小美突然感到胸口一阵绞痛，紧接着她跪在地上并呼喊着，药，我的药。没错，小美的心脏病犯了。阿黄急忙从包里翻出了一瓶救心丸，准备喂给小美吃，结果小美已经断气了。为什么会这样？不就是一张陌生男人的照片吗？为什么小美会看得如此重要？而且临死前，小美也没有告诉给阿黄这个男人是谁。办完小美的葬礼后，阿黄就开始调查照片上的这个男人了，一定要查出来，毕竟小美就是因他而死的。可奇怪的是，阿黄将小美通讯录上的名单和小美的朋友圈全都查了一遍，也没有这个男人的信息。现在唯一的线索就是照片后面的日子，那是8年前的日期，貌似在8年前小美就和这个男人认识了。对了，8年前小美还在上高中，要不去一趟小美的老家应该会有新的收获。画面一转，阿黄经过几次奔波，终于找到了一位大叔。这位大叔说照片上的男子他认识，貌似就是张家的孩子。阿黄很激动，那他现在在哪儿？结果大叔说大概10岁的时候小张的父母就离异了，然后孩子就跟着母亲过日子，再后来母亲车祸去世了，这个孩子就将房子卖了并离开了老县城，所以现在小张在哪儿，大叔也不知情。阿黄非常郁闷，查来查去还是不知他的下落。这时大叔的妻子回来了，他说可以去问一下小张的父亲，虽说小张是跟着母亲过的，但小张的父亲并没有离开老县城。你看，小张父亲就住在那栋楼里。很快阿黄就找了过来，并谎称是小张的高中同学，想找小张叙叙旧。结果张父说他最后一次见小张是4年前，当时小张说要去韩国赚钱，然后就再也没有见过他了。阿黄忍不住又问了一句，那请问您知道您儿子出国前有女朋友吗？张父表示没有听说过。那你知道你儿子去韩国干什么去了吗？张父依旧表示不清楚，只是知道他去了仁川中国城。阿黄准备再问几句的，但张父明显不愿意提起这个儿子。既然如此，阿黄也不好再说什么了，只能到此结束了。画面一转，阿黄就来到了韩国的仁川中国城。因为阿黄还没有死心，就这样阿黄在仁川中国城住了下来，并每天拿着照片到街上问路人认不认识照片上的这个男人，但得到的结果都是不认识。就在这时，阿黄无意间发现一个装修豪华的店面门口贴着小张的照片，而且小张照片下面还贴着小美的照片。阿黄有些恍惚，什么意思？难道他们是？顺着这些宣传照片抬头朝上看，只见招牌上写着几个大字，美颜变性。这一刻，阿黄感到胸口一阵收缩，心跳差点都要停止了。真是没想到啊，小美和小张居然是一个人。故事到这儿也就结束了。电影娱乐，与你解忧，下次再见。